西湖畔，汶水听雷，皆是故人有情。孤山下，剑意笑日，尽守江湖渺远。望尘胡桃，断桥残雪。风来无声，哪怕卸去轻重双剑，藏剑依然是藏剑，哪怕不携风流半分，叶凡也依然是叶凡。血雨天山，蓝霜惊鸿，剑影惊寒。长剑的剑是既出无痕，又服苍生，而叶尾的剑便是叶尾，侠字作鞘，立命之本。